今日的 ET 个股推介是东方电器1072，经济日报投资业话组拣选原因是美元强势，亚洲货币持续向下，恒指延续沉底的局面。选股方面视盈利为首要条件，具备盈利增长能力的企业预料在市况不稳之下中期可以跑赢大市。东方电器盈利前景向好，公司具备抽水储能设备和氢能相关业务的双增长引擎。东方电器上半年收入升23%，盈利升32%，去到17.7亿人民币，都创新高。上半年新增订单367亿人民币，按年增加7%，保障全年的收入。根据国泰君安预测，东汽今年全年的盈利预料按年升47%，去到33.6亿人民币。2022到2024年盈利复合年均增长率是23.6%。目前抽水储能是发电则实现双碳目标的重要方式，东汽具备抽水储能设备业务，直至去年年底市场份额是40%，是政策主要受惠者。中金预期按照公司现有的产能和市占率测算，估计抽水储能将会为公司带来40亿去到50亿的年收入增量，或成为东汽业务的又一支柱。东汽亦都积极开展氢相关业务，目前已经实现全国近20个省市的氢能布局，广泛涉及氢能全产业链，在环保和氢能板块驱动之